上。是的，空军战斗机联队准总统赖清德上任在即，内阁名单陆续到位，却始终不见新系要角郑文灿。外传赖正营锁定推派他出任海基会董事长，毕竟他曾任海基会副秘书长，2008年出任中华港澳之友协会会长，是接掌海基会合适人选。我想他来接的位置是足以胜任的，虽然我们有期待甚至郑文灿应该更好的位置，他也是有办法。这安排或许也和2026布局有关，不过内阁名单多是新系人马，引发郑国会不满，或许想透过地方党职改选巩固派系，替2026铺路。郑国会前立委于天角逐新北党部主委，对决苏系立委苏巧慧组成的新苏联英同盟。据了解，郑国会要角一度想和英系谈合作，却遭到拒绝，因为双方在2022初选种下心结。我的民进党是一个六楼到了派系的一个组合的一个政党，可是呢，从这一次在主阁阁员里面看不出有这样的一个迹象。不止北台湾有火花，南台湾派系之争也逐渐白热化。台南赖系子弟兵郭国文确定角逐党部主委，被解读要在台南市长提名助攻赖系立委林俊宪，对决郑国会潜在市长对手陈亭妃。如果要选市长，或是你要帮某个市长候选人参选人，我觉得这个部分更是有点困难的状态，就是说你的中立性。赖政府内阁还没就定位，党部主委之争已经掀起地方派系博火。 TVB 新闻吴奎言、陈仁廷台北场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